吉安乡圣南宫在母亲节前夕捐赠了吉安乡公所2000斤的白米，乡公所很感谢圣南宫常年关怀乡内弱势家庭，同时也会把圣南宫的爱心转赠给乡内的中低收入户。花莲县吉安乡圣南宫在母亲节的前夕，信众们并且自发性的来捐赠白米7号，并且捐赠给吉安乡公所，来做好关怀弱势的活动。今天是这个5月，那又接近了这个母亲节，我想这个圣南宫啊，吉安妈，天上圣母，那特别在也只是在这个对于这个我们一年有做这个3次的发放，那这一次是第2次，那借由是这个母亲节，那希望啊所有的这个弱势的这个家庭能够感受到这个圣南宫吉安妈的这个慈悲，那希望借由这次的这个物资的这个发放，还有捐赠这个白米，那希望哈能够这个弱势的家庭能够得到这个关怀。那在这个5月份母亲节，祝福我们所有的这个乡亲哦，能够这个母亲节快乐。那这个温馨的感恩的日子，也希望哈这个圣南宫秉持着这个取之于社会，回馈于社会啊，那会对于这个每一个村啊，吉安乡有18个村，我们每年都会做这个发放物资的部分。那最重要的还是这个感谢这个我们天上圣母的慈悲，那能够对于这个弱势的家庭、低收入户的家庭哦，做一个关怀。那再一次的这个感谢我们6个村的村长，那特别代表来接受。东塘村长魏景天相当感谢吉安乡圣南宫长期关怀乡内的弱势家庭，让村长们是相当的感动，同时也让乡内的中低收入户家庭感受到满满的爱心。我们吴议员，我们代表我们6个村的村长来感谢我们的圣南宫，今天非常的荣幸，让我们一乡亲们、弱势乡亲们能够得到物资的一批，也就是因为这样子，让我们乡亲们能够了解到说我们圣南宫这边的事情。因为圣南宫这边与吴志伟开始的时候，就我们接收到不少的物资，相信我们6个村的村长，相信都已经感受到。最后还是要感谢吴志伟认同我们这几个乡亲们、弱势乡亲们的支持，感谢吴志伟。吉安乡圣南宫主委吴金志表示，有感于妈祖慈悲的心，对吉安乡乡境内的中低收入户关怀是不间断。加上信徒们相当支持公庙散播爱心的活动，让关怀力量能够发光发亮。记者蒋毅吉安乡报道。